位置定位一下。好，首先呢，找到我们的左脚脚底，找哪个位置啊？就是我们心脏反射区的这个位置啊。大家跟着我一起来做一下。首先找到第一突出点、第二突出点，下沿连线，这是第一基准线，来画起来。这是第一基准线在第1、2号突出部的下沿，连线就是第一基准线。好，再找到第3基准线，脚四五指指缝竖直往下，这里就是第3基准线。好，它这里有个焦点，这个焦点呢就是心脏反射区啊，中心位置，它的本人大拇指指腹的大小啊，画出来之后，这个区域啊就是心脏反射区。我们操作的时候就从上往下刮，一会儿呢跟大家具体来操作。我们每次定位先找到这条线，第一基准线和第3基准线。如果你们习惯啊，熟练了，找多了以后，直接在心脏反射区一按，你就可以直接操作了。每次我教大家呢定位啊，希望大家尽快的把这个定位的方法掌握了。心脏反射区找完了以后，找我们特效反射区。我们在调理咳嗽的特效反射区，脚底的咽喉、气管、支气管、肺。首先来这点上，这里一个位置就是脚中指，中指看这个肉球球下方有个横纹处。那这横纹处这点上就是我们咽喉反射区，它往下这条往下走，这里就是气管反射区。还记得我们上堂课讲的斜方肌啊，中间空的这个部分，这里就是支气管反射区。好，支气管完了下来之后呢，这里靠内侧，这里是到大拇指和食指指缝竖直往下，这个区域过来，前脚掌啊走路着地的部分呢，就是我们肺的反射区，这部分呢就是肺的反射区。这个类似于一个喇叭口的形状，这个区域呢就是支气管。我给大家点了个虚线，大家可以分一下，这里是支气管，底下呢这一片呢全部是肺的反射区。那我们在操作的时候是从咽喉开始往下竖直按到气管、支气管，再走肺。也就是说，这个反射区必须要分3段，就咽喉和气管可以连着做，支气管呢要单独做，肺呢单独做。肺的反射区面积区域比较大，到时候操作的时候是一条一条的往下做。这里啊就是在脚底。咽喉、气管、支气管、肺的反射区。好，脚底找完了以后呢，我们在脚背上，我们的脚背也有咽喉、气管反射区。咽喉首先啊，找咽喉反射区是大拇指和食指指根连接处这个位置凹陷的地方，找到这点很好找。从这个指根处往下推到这个掌骨连接处啊，推不动的这个位置就是气管反射区。这是咽喉反射区，这里是气管反射区。要记住啊，上面是咽喉，下面呢这里是气管。这2位置啊就是揉按就可以了，这2个点操作呢是比较简单的。好，我们左脚啊反射区就找完了，接下来在右脚，很多人上堂课都好几个在问，为什么右脚没有心脏？我告诉大家，右脚这个区域是对应的是肝，左心脾右肝胆，要大家记得，反射区里边对应的我们人体的整个脏腑，它不会多一个地方出来的。好，比如肺为什么会有2边都有？因为我们的肺有左肺和右肺，所以啊2只脚都有肺的反射区。那心脏啊是靠左，所以心脏只有一个，这跟大家解释一下。好，要跟着一起画啊，左脚画完以后，你就开始画右脚，右脚的咽喉反射区、气管反射区，它是一条的，从这里往下。好多人在操作的时候要注意一点，这点上，如果说你有咽喉炎或者是现在咳嗽的，一定要小心点，小心啥？不要太疼哭了。就在操作的时候，这点在揉按，一会儿会教给大家，要操作的时候要注意一下。现在呢，先画好，先把这个位置画出来。好，到这个指缝处竖直往下，我们整个走路着地的部分全部是肺的反射区，这里过来，这里这一片呢就是我们肺的反射区，这里我们的喇叭口这个区域，这个地方呢，这个区域就是我们的支气管反射区。好，来复习一下，这里是咽喉，下来这条是气管，从这里往下走就是支气管，这个区域就是我们的肺反射区。那肺反射区是这边，这个是右脚，右脚代表的是右肺，左脚啊代表的是左肺。好，脚底找完了以后再找脚背，脚背也是大拇指、食指、指根，这里是指根交界的地方，这个位置就是咽喉反射区。这个上面这个地方是咽喉反射区，往下推到推不动的掌骨连接处，这个位置上就是我们的气管反射区。上面是咽喉，下面是气管，这2个点靠近脚大拇指的这个方向，这个地方呢是咽喉，这里也是气管，大家要记住。好，反射区找完了，我们接下来是教大家实操，2脚并拢，看一下，基本上是对称的，除了心脏反射区之外，它2脚是对称的，因为我们的肺啊2边都有的。我们操作的时候是用诊疗棒大头，首先从左脚开始。左脚哪个反射区啊？我们是从心脏啊，大家开始画完了以后就开始要实操了，没有画完的抓紧一点。这次反射区就比较简单，一共就这几个，但是我们的操作一样不能马虎。好啊，都画完了，画完的话我们就开始实操，用诊疗棒的大头，首先一定记得涂一点凡士林，一定不能把脚啊刮伤了。我看之前呢有个学员反馈，把脚秃噜皮，这应该是北方的吧，秃噜皮了以后呢，你这个地方要经常消炎，让它把肉长好才能再做，一定要小心不要感染了。我们在刮的时候用诊疗棒的大头，记住啊，按住心脏反射区，按住往下刮压，
因为我操作的比较多次，所以我对于他的脚能承受的力度都比较清楚。按住往下刮压，就以他能承受的最佳力度。也看到有些人呢，之前在操作的时候可劲按，用力过猛了以后会导致你心脏不舒服，所以呢你在操作的时候，特别是知道自己心脏有问题，比如胸闷、心慌，或者说你已经有明确的疾病，比如说冠心病，或者是心悸，或者心动过速这种问题的话，有问题心脏，你在操作的时候力度还可以再轻一点。我们要记住，手法是重为泻，轻为补。重手法你用力过猛的话，消耗比较大，所以你在按的时候以轻手法为主，特别是对于心脏，特别是年纪大一点的50、60以上的，你在操作心脏反射区的时候，建议力度一定要轻一点，不能太重，按住达到鼓膜，你往下刮就可以，不用担心刮不到。我们为什么要做4个4-9渗透4-9法，就是为了让你能把反射区由表至里完全能发热，不是说要求你做个9次就发热，就慢慢的做，要记住力是可以叠加的，脉冲反射持续不断的产生，这样的效果才会好，而且力度越均匀柔和，对我们的身体是越好，它对气血的消耗也是越少的，这样的做的话对身体是越有益。特别强调心脏有问题的一定要注意，力度要以轻手法为主。为什么我们讲的是以心脏能承受的最佳力度、最舒适的力度来操作？为了避免按完以后心脏不舒服，避免什么心脏有问题的人他就容易表现出不舒服的这个症状。所以呢，这里跟大家讲一点，一定要注意操作的时候力度不能过大。还有一些各种不舒服，反正只要你是心脏的问题，全部可以来操作这个心脏的反射区，它都能得到有效的缓解。经常坚持做，你坚持做几个月以后，你可以在医院检查一下，很多症状它都会慢慢得到很明显的改善的。这个呢，效果还是很好的。好，我们心脏反射区做完以后，一摸发热之后，就开始操作咽喉气管、支气管肺了。我们今天的主题呢，就是讲咳嗽咳嗽引起的原因有很多，现在引起的很多都是因为受寒，或者说你冷空气呛到了，也有很多出门一被风一吹被呛到了，也会引起咳嗽。那么我们整个呼吸道因为诱发性的，只是你当天发的，你今天按效果就会非常好。所以大家如果咽喉不舒服干痒或者说声音嘶哑等等咽喉部分出现的问题，就在操作的时候都可以做。大家看我操作的时候是不是很轻，力度都控制，因为它里边的阳性反应特别明显，而且这模特脚它本身它就有咽喉炎，所以我在操作的时候力度要更轻一些，它承受不住，再用点力它就疼了。所以大家在操作的时候要根据自己身体实际情况来，不能按得太重。我们要求的力还记得不？柔和一定要记住柔和这个词。按到呢反射区发热，我刮了已经发热了。我如果说按标准渗透4-9法做完，那做得非常到位，做完呢整个脚能发热至少是24小时，哪怕你是手脚冰冷的人。所以我们在操作的时候一定要多练、多实践、多练习。我在课堂上带着大家练的，大家一定要跟着一起做，跟着做你就有感觉的话，你下次在操作的时候就很轻松，学起来就轻松。我希望说我们一起来学习的时候，在课堂上就可以去掌握，而不是课后还要再不断的去回看复习，那样会让大家消耗很多时间。当然如果说你看一遍还学不会，那就一定要回看，把这个反射区本身就很少，一次性能记得是最好，记不住呢那就可以做回看。好，咽喉气管做完了以后再做支气管。大家记住做完每个反射区之后，你感觉你的润滑的凡士林或者说你护手霜少了一定要及时加，不能把皮刮破，不断的强调这点，因为刮破了以后你下次就不能做了，要休息很长时间，反而还比较疼，这个是不划当了。我们唯一要注意一点的就是你反射区必须要涂上油然后再操作。我们给大家配的这个凡士林就可以润滑，这效果很好不用担心说你给操作的时候还感染脚气。我做这么多年从来没有感染过，包括师傅说30年来都没有过，我们用的就是用凡士林还是非常好的。好，在操作的时候也一点一点刮，你看这个是成一个喇叭口状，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呢也是要按到位，从上往下刮到里面完全发热，它这里面也有一些小的反应物，那么这些阳性反应物你必须要刮到位，把它刮到完全发热。比如说有长期支气管炎的人，我曾经做了2个案例非常典型，一个是将近50岁，咳嗽咳了30多年，他自己说是初中的时候开始咳，他是每年到了秋冬就一直咳，为了治好自己的咳嗽他特意去学了医，结果呢还没有把自己治好。后来就是到长沙调理的时候，我整整给他做了1个月调好了，30多年的咳嗽就这么按好的，大家也可以坚持做。还有很多皮肤病的，好多人在问，那皮肤问题也可以按肺的反射区。中医讲肺主皮毛，我们皮肤也是呼吸的，它是跟呼吸系统是一致的。我现在在操作的时候，大家看我是先从内侧往外侧这么一两下的刮，是干嘛？先简单的诊断一下，判断它有没有敏感点。大家也可以跟着我把整个反射区刮一遍，因为它的面积比较大，你要判断出哪些地方有敏感点，我们讲的敏感点的操作嘛。所以呢，大家在找到我找到的这个区域，它的敏感点是比较明显有颗粒感，所以我在操作的时候多刮一刮。它这个脚主人我们模特呢，他的皮肤也偏干燥，而且呢到了秋冬也会痒，所以如果有相同症状呢，有什么干燥综合症或者皮肤发痒、身体出汗比较少或者是基本上不出汗，也记住我们整个肺的反射区你要每天坚持做，我相信你做几个月以后变化都会非常明显。如果是天天做，
我估算根据我临床的经验呢，一般就1个月变化就会非常大。因为皮肤的问题它不可能是1天形成的，它很长的时间，所以如果能1个月把你皮肤的问题解决的，效果还是非常好的啊。这里颗粒也比较明显，所以我们在刮的时候呢，碰到的颗粒感就是我们里面的阳性反应物比较多的时候多做一个试灸就可以了。大家在做的过程当中呢，就像我操作因为比较熟练可以快一些，你们操作不熟练你就一下一下的做，这些原则必须要有渗透力，为了让反射区完全发热的标准是我按这里按完以后它的脚趾头也能发热，这叫反射区的脉冲反射往外辐射，它慢慢能传导出去这样效果才会好。像我们以前在操作的时候，临床在操作的过程当中，按几个反射区以后整双脚就热乎了。把这个问题调理完以后，比如说我咳嗽的就按这些反射区按完以后整双脚就热了，第2天还是热的，这样呢它的持续作用效果就会非常好。大家在操作的过程当中要不断的去感受里面阳性反应物，从内侧慢慢的刮这样刮过来，一定要注意我们在操作的时候这手是搭在脚背上，如果说我只是这么扶它就很容易动，这样扶着可以在脚背上有个支撑，这样我们的渗透力才会加强。操作完了以后你们可以用手背这个贴是非常发热的。好，左脚的脚底做完了以后，我们开始做脚背，整个脚反射区都是先在脚底做完，脚内侧再做脚外侧，再做脚背。如果没有反射区的地方你就可以不用做，现在我们只有脚底和脚背需要操作，我们就按着这个位置开始揉按。好，按住这样揉按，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还可以从上往下推。在推的时候大家要记住，脚背它的肉会比脚底还少，所以在操作的时候呢，大家的力度可以再放轻一点。我们要记住渗透力是最关键的，不是用蛮力，渗透力要求的是持久有力、均匀柔和。最后一个词非常重要，柔和的力按起来会舒服，是痛快。之前也讲了好多次的，不是痛苦，我们享受的是痛快，是快热，按了以后身体好，按的还会很轻松放松，而不是按的时候龇牙咧嘴疼的要命。好，这个反射区按完以后就是按气管反射区，上面这个是咽喉，现在是按气管反射区。今天跟大家讲的会非常细，不要嫌得我啰嗦，大家跟着我一起做，做完一遍以后你脚就会发热。如果有咳嗽的话，做完一遍立马能减轻很多，不能说咳嗽一做完立马就好，这个不太现实，毕竟咳嗽也是一个反应，它需要的时间会长一点，希望大家能坚持每天能按一按。好，这个操作完以后我们再都发热了发热还比较好。好，做完记住把左脚拿的盖好，因为我们把整个反射区做发热，发热完了就不要让它晾的凉了。如果是夏天的时候，你只要轻轻的盖个毛巾或者毯子之类，还是要盖，不要让它凉了。好，左脚按完，按右脚，右脚反射区一样的这个位置按住揉按。大家看我的手是在脚，这个是中指后背，脚背要有2个手指头顶住，把它按住，这样的操作它就不会跑。如果说只是这样按，力都会被抵消掉很多，这也是一个小技巧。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你要用最小的力达到最大的效果。就像师傅第一课跟大家讲的，我们要用4两拨千斤的力，这个力越巧柔和，你产生的效果它就会越好而且你使得巧劲以后，你自己做又轻松而且舒服，这是我们要达到的效果。好，这个阳性反应物比较明显，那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呢力度也可以稍微轻一点。操完了以后就到了我们的支气管的时候，还是一样要顶住，这样顶住按就好一点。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去细细的感受，比如说它的这个支气管这个位置有阳性反应物，那我这个位置多刮一会儿，多做一个试灸都可以的大家在做的时候左脚做完肯定是有一些变化，或者说你身体如果有咳嗽，特别是有咳嗽的，你可以反馈一下，可以停下来打字跟我说一下，也跟大家反馈一下你的感觉，我们在做完反射区有什么感觉。希望呢大家可以多多相互学习，相互的提醒，一定要操作，操作完以后把你的感受反馈回来感觉一下你左脚跟右脚的区别，按完以后的区别是什么，或者说你身体有什么反应。我们在找反射区的敏感点，一定要先把整个反射区刮个一遍找到以后，然后再针对性去调。我刚才刮了一遍以后呢，就发现了这个区域它的敏感点有颗粒感，还有一个小结节，一般淤的寒或者说有其他的异物在肺里边，它就会有这种表现。如果说整片有细沙的感觉，一般有受寒过，或者说有肺炎。如果大家身体没有明显的一个不适的症状，刮起来脚底的反射区又有阳性反应物，这说明什么？你的问题不严重，建议大家自行保健即可。如果说你身体又不舒服，刮起来的痛感又很强烈，阳性反应物又很多，那建议呢去医院可以做一些检查，看一下具体是什么样的问题。我们这个方法不仅可以调理已经发生的疾病，还可以做预防做保养，这个效果是很好的。这样大家如果没有得病，或者说不得大病，那就是我们做保健的最佳的意义，把小病处理在萌芽的状态当中。平时呢经常做保健就可以少生病，不生大病。小病的话解决起来就很简单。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一定要时刻要记住，你感觉反射区里在操作的时候有点涩，说我们操作不那么顺滑，一定要及时的
涂上凡士林，不然的话你刮久了以后，皮就莫名就破了，这个就不值当了。在操作的过程当中还要注意一点，你在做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阳性反应物刮了以后的反应变化。比如说你刚开始刮的时候，这个位置是比较硬的一块，或者说有颗粒感是非常明显，你做完3分钟5分钟以后，或者说我们这堂课上完，你去在课后的时候去再刮一刮，这个阳性反应物是否变软或者变小。有些呢当场做一次就会有明显的变化，它就会变软或者变小了，那说明你做出来的效果是非常好的。那一般情况呢，它都要做1到2个疗程，也就是说做1个星期或者做2个星期以后，你的整体的变化它才会非常明显。所以呢，这里也希望大家上完课下课以后经常去感受。我们脚底已经做完了，大家跟得上节奏没有做完的也可以先来做脚背。在做这叫咽喉反射区，在做咽喉反射区的时候，旋转顺时针和逆时针都可以，以旋转的形式，或者是从上往下这么推，一下一下的推也可以，这样一下一下的推，不能来回，只能单向。我一般呢习惯呢以旋转的形式揉按，这样操作也比较顺手方便。如果阳性反应物变小，你自己感觉肯定会有明显的变化，就是说身体会更舒服不会那么难受之类的。好，这个位置呢操作完了以后，一摸一下，发热还是非常明显的。好，咽喉反射区按完以后，就是按气管反射区。你们也可以根据自己的感觉来，比如说你现在没有什么明显的症状，那么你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发现我的肺的反射区颗粒感就是阳性反应物比较多，那么你可以重点做肺。如果咽喉或者气管或者支气管哪个位置你阳性反应物反应明显或者疼痛感明显，那么你就多做，我们就根据阳性反应物来的。我们找敏感点要记住，只要有敏感点有阳性反应物，那么这个区域一定要多做你做1个36不够，你就做2个做3个都可以的。那我们在操作的时候一天1次就可以如果说你有时间，你可以早晚各做1次。还有操作不要太晚了，很多人到了10点多11点了还想做，没必要。睡觉最重要，你10点半的洗漱完上床睡觉，睡个好觉，那对身体的修复才会更好。白天也可以做，我们在这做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时间，是晚上10点半以后大家就洗漱睡觉。好，我整个做完了，这反射区发热还是非常明显的。我一摸，我们手背手背的敏感度是比较高的，这么一贴，它整双脚完全发热了。大家做的时候也是需要这样子，做完以后能感觉2只脚完全发热，那说明呢你的技术已经非常好了。当然了，刚开始的时候可能说你做只是局部发热也是可以的，但是前提比如我们按的反射区一定要有发热感觉，特别是热从里面往外发散，这样呢产生的效果就会很好。